大家好，我是 Kami， 欢迎来到梦幻模拟战手游。And 好了啊，五月来到尾声，六月开始了，那就是代表我们只剩下几周目就要开始我们的巅峰 S5 对决喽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好，新的一月就代表，哈哈哈，除了装备抽抽抽，我还能饰品抽抽抽，所以好，同样条件，头饰我要天女了，所以就给我来吧，天女天女天，哇哦，奥丁头饰，哎，哇，最少好像是3个月以前看到的，好，不过我要天女。好，死神的复制翼，口臭头，还好吧。天啊，又来一个死神的复制翼。好了，不管怎样都比那个25的那个头饰来的好用。好，装备我要最后制服了那个防具。好，第一个是巨人，第二个是艾尼斯亚之甲，最后最。好，原子之甲，不是很好。好，武器我要真红，还有那个白票杖，希望可以来吧。真红，真红。哎呀，来的是血色，请哎，来了，真红死神，我可以感觉到师兄们都回来了，哈哈哈。啊 ，OK， 最后一个给我那个白票账账，哎呀，没有那个智障。好，不过不要紧，终于来了。那我在巅峰可能多少有点少许的希望了。好，接下来视频，我要勋章，勋章，勋。圣骨，感觉师兄又离我而去啊。好，我们就来试试看这里呢能不能够得到德鲁普尼尔的那个戒指。不要，我要勋章啊，屠龙啊，勋章是来的，不过是来屠龙勋章，不是我要那个勋章啊，我要是游击士啊，武器看可不可以来那个智障智障智啊，果然来了，真的来了一个血之三选情。好了，我们到了节目的尾声了。我的不幸是你们的大幸，我的幸运就是你们的更棒的运势。所以记得关注、点击三连卡米哦。好，节目的尾声给你们一点小小福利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